温柔君，在很多期考古之后，有人说我老了，我老吗？我老吗？我老吗？为了做不被年轻人抛弃的老尼 UP， 我各种渠道打听现在的小学生、初中生、高中生都喜欢谁。很多人说时代少年团，连时代少年团有几个人都不知道的我，打算去感受一下年轻，于是采用最高端的方式。当他们七个人顶着祖传锅盖头出现的时候，我想起了一国际知名男团。本来七个里我只认识三个，唱快乐星球、去年高考不太理想的马嘉祺，上过演员请就位和快本的丁程鑫，上过王牌和蒙探的宋亚轩，再多一个都不认识的我，于是又打开了最高端的媒介。原来他们是时代峰峻的二代团，公司地址长江国际18楼，怪不得有的时候会看到18楼上楼下楼。二代团始于14年的台风计划，整个计划历时5年，几经波折，最终于19年结束。2019年，原台风少年团成员丁程鑫、马嘉祺、宋亚轩、刘耀文，加上2018年7月19号被送回家的贺峻霖、张真源，以及2016年被黄睿带走的严浩翔，参加了2019年7月19号播出的台风蜕变之战。本来是7选5的出道位，后来丁程鑫、马嘉祺跟公司争取，让粉丝决定是5人团还是7人团。最终在2019年11月23日 ，TNT 7个人100%出道。我们是时代少年团。第一位队长马嘉祺，人气打头的 C 位，官方认证的队长，有让人印象极为深刻的歌唱作品。我的快乐已经不在。心情已经不在啊，对不起，重来。在月落后，清酒化一世沉醉，不然也是非残留只有心中的我，不为时光隔去不悔。与爱挤在一起的孩子们不同啊，小马哥端庄稳重。在掌中写笔，与其他几个吵闹的孩子不同，小马哥岁月静好。我要马上有一回相逢，是前世注定。与大半夜上蹿下跳玩队长的孩子们不同，小马哥眼睛了。再见了妈妈，请关。马嘉祺，他总是温柔地看着队友们拆家的样子。假装那只是叮咛，无论做什么事情他都记得嘉祺。月月月月你好吃。他是 TNT 开关，是这个家的必需品，拥有着6个队友扭曲的爱。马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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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真是百思不得其解。面对这帮孩子，很多的时候小马感觉自己的教育方式好像出了问题，但更多的时候他只想轻轻在掌中写笔。第二位丁程鑫，就让我来代替你只身起哄，刻骨铭心像一本情爱小说，越血流越受酸，心越空，肉越痛，千刀万剐的感情才生动。不要还给我一个温知识，他演过《甜蜜暴击》大哥丁程鑫，从2014年到2019年，他是唯一一个完整走过台风计划的人，最后也成了那个改变规则的人，能跳舞也能编舞。11岁的时候就上了楼，未成年的时候还是个爱撒娇的小孩。最喜欢的三种水果：大橙子、中橙子、小橙子。我真是个小机灵鬼。成年了就天天骗弟弟们撒娇了。丁会长作为团霸，在 TNT 有绝对地位。
那你会怎么管住他们呢？一个眼神啊，我其实就这样就看着就行了。拥有着弟弟随便 rap 的特权。对弟弟们，他一直坚持鼓励式教育。队友没煎熟的鸡蛋，他放了窒息量烟的菜，他什么香啊？黑暗料理的饮料，他好喝吧。从14岁就开始照顾身边的人，在家日常带娃，在训练室关注弟弟训练，在外变队友铁粉。我们是来支持我们家雅轩的，坚持一家人就是要团团圆圆。第三位，宋亚轩，静默少年，缺点内向。是在打电话的商人，我去打壁虎。让我们再看这个，我现在是西瓜虫。笨到大点的时候就加入 TF 家族，从小到大都有个自己的世界，哪怕他已经从这样长成了这样，但作为全团最好 rap 的人， TNT 不变项目人士聚众 rap 圈。他要个子有个子，要胆子有个子，打小的怕黑怕鬼，虽然是鱼但偶尔不喜欢水。我不喜欢那种突然被灌湿的那种感觉。傻孩子，路还长着呢。惨绝人寰。错误的用嗓方式有人间开水壶。啊正确的用嗓方式有我从山中来，带着浪花草，我这天空秀亮，秀清风自由的在水上飘，穿过每一条街道，它拨动我心跳，让我腐烂整个城市的面貌，在让我逃离了喧嚣，又忘记了糟糕的过去，想让全世界都听到。Yeah, 此刻我独领风骚。第四位，刘耀文，爱撒娇的老妖。我要喝抹茶新冰乐。我们仍未知道16周岁的他是怎么从这样变成了这样的，又是怎么从天天念叨着乔治的小孩。他敢抓我，乔治会拿着他的那把刀砍他。Later， 变成了一个猖狂的大人。还精彩宣言：38岁懂得搭配。小时候是西南特困生，就真的是字面意义的特别特别困。一个人吃饭，一群哥哥给挽袖子。你不想要？烤羊排，烤羊腿。结果他们就眼看着刘耀文一天一天长得比哥哥高了，眼看着他做的菜能吃了，眼看着他变成了一个台下台上反差很大的人。用队友的话说，他是一个……你是一个很明确知道自己在舞台怎么样会很帅的人。第一位，张真源。小张张厉害了，他是名场面制造机，裤子一提让队友唠了好几年，跨年夜特意致电过去的自己。别在那儿斗来斗去的，对，就对了，对，斗来斗去，不然成为你未来的黑历史，我很尴尬。对自己和队友有着严格到离谱的未来规划，跟你6个兄弟一起生7个白白胖胖的儿子。手啊！翻转 BGM 永远为他响起。来个握手的呢。只有那个男人才会让张哥微微脸红。还是想跟陆哥。没错，这就是小张张。他不仅是 TNT 力气最大的人，更是队友眼中最可靠的男人。他会唱歌，会 rap， 会划船，会射箭。队长马嘉祺会钓鱼，张哥会钓马嘉祺。他擅长土味情话，更擅长跳女团舞，最最擅长宠队友，保护队友。其他六个每个人心里都藏着一句张哥 YYDS。 张哥的自拍我学不来，张哥的视频我也学不来，张哥的清唱，张哥的说话我也学不来，张哥的气泡音我也学不来。那我该说什么呢？大家那股谦虚劲儿我学不来。第六位，燕浩翔。
刚刚在小张张的名场面中出场的受害者，一个会自己写词的 rapper， 炸厨房的主力军，可能很多人还不认识他，但用过他的表情包。TNT 怕不是有个定律啊，年纪越小的长大了越拽。小时候的什么卖萌啊、撒娇啊，这十七岁好像不会再有了。烟霸道总裁后翔。做我的猫，想把你搂在怀里踹。自带贵妇氛围感。做我的猫，喜欢你的可爱卖乖。鬼屋中毒爱好者，游戏界的 King。我想了很多关于他的形容，没有什么比贵更合适了。那这个多少钱？68。我不给，我给70。嘿嘿，第七位贺峻霖。姐，贺峻霖，小小年纪多才多艺。请耐克嘴贺自我介绍吧。贺峻霖，别人都叫我小铃铛。一句话概括自己，棒，很棒，超级棒。他不仅可以驾驭女装，还能驾驭复古女装。但复古不仅在女装，还在于当 TNT 玩模仿老剧的游戏时，节目组出题，情深深雨蒙蒙。可云是啥呀？傅文佩。傅文佩是什么？我整个人都惊呆了，现在的小孩连可云和傅文佩都不知道了，只有贺峻霖一个人听过。他不仅知道傅文佩，还听过女儿情。满园春色惹人醉，这可是叫女儿情吗？不要问我 BGM 为什么变得喜庆起来了，因为贺峻霖有一种锦鲤体质，转发这只画中的兔子就能打开你想要的盲盒，赢得你想要的游戏，登上富豪榜，从此欧皇降临。有人说严浩翔和贺峻霖很像，我不同意，根本没有。从成团的那一天起，他们成功进入了时代峰峻高等中学，当然也可能是时代峰峻幼稚园，不确定，再看看。一开始我单纯的认为啊， TNT 的意思就是 Teens in Times， 又叫小炸，是因为 TNT 还是炸药的成分。也没有人告诉我 TNT 还能解释成太闹腾啊。科幻，玄幻的，恐怖，超能力，胆小的，恐怖的，科幻，恐怖也可以，恐怖的，可以啊，从成团的那一天起，他们就要搬到一起生活，日常上网课，一起赶作业，一起住。马嘉祺、丁程鑫一个宿舍，宋亚轩、刘耀文一个宿舍，张震源、严浩翔、贺峻霖一个宿舍，为宿舍里谁没打扫卫生进行小学鸡吵架。就是他，就是他乱买。你说了我说吗？你就说了一次。我没说盲点吗？你就说了一次。然后回来我又说吗？我已经给你说了90%了，你只需要把那些东西你就说完了，你为。一起吃，一起炸厨房，一起把干干净净的饭桌变成案发现场。虽然是8点钟的太阳，但已经过上了吃饭的时候大口大口，吃饱了就睁不开眼睛的老年生活。除了衣食住行，18楼还有着丰富多彩的休闲活动，学校里该有运动会、除草课，老板李飞是一个也没落下。是什么让脖子底下全是腿的马嘉祺口出狂言？想看我吗？是什么让文文静静张真源大吼大叫？别碰我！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是什么让弱小可怜把严浩翔的袖子拉到变形？又是什么让李飞在新年伊始获得7个孩子的50祝福？一切尽在看完要购入新耳机的 TNT 日常大赏。由于长期一起吃饭、一起住宿、一起上学、一起上班，他们结下了非常奇怪的团魂之绝世赌徒。如果没撑到30秒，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8杯酒全部。没力气了，把它吃了。我也吃，反正我也把它吃了，我也把它吃了。你管没力气了？他们真的要戒赌了，不然席位还要挂儿科。然后来一个儿童迷你盒。这群还要吃儿童套餐的人，正值16、17岁，正是爱装杯的年纪。每个人都坚定不移的相信，组合当中谁最帅？我最帅。每个人都抢着当对方的爸爸。我的儿子。每个人都致力于拍队友丑照，每个人都要攀比。听到了？听到了吗？最后说了我一句，好帅。作为时代少年团，他们创造了自己的小时代。好的，今天就带大家稍微了解一下这个男团。你们别看他们年纪小，但是他们的物料真的太多太多了，是我怎么补都补不完的程度啊！这一个月，我仿佛真的看着一群小孩子在自己的面前一点点的长大。我不要五光十色。
失色。